天天不在场。唱旧爱情歌 Melody， 喊话不要直播，求老婆不要看。交给你们。天王陶喆二号在武汉开唱，海凡全唱。而且我觉得今天真的非常特别，真的很近距离，我基本上我可以看到最后一层，二楼的朋友其实我也看到，三楼的朋友其实我也可以看到，我觉得这个大小我觉得是 perfect， 真的是完美。对，下来下来不是问题，是怎么要再上来。搞笑的陶氏 talking 结束，最精彩的是安口曲这一 part。 天天天天不在场。写给旧爱 Melody 的同名歌曲，陶喆也没在怕，说唱就唱。终于落下手指腹的那首歌，我盯着每一个音符留我的回忆，为什么在那么多年以后还不能说再见。今天我要介绍的是
Melody。 那这个歌是为什么写的呢？今天我们就不聊这个了，对，因为这个大家应该猜的话也应该可以猜得出来，这个歌是它的由来是怎么。我跟你讲，那首歌刚开始不叫 Melody， 叫 Sara Lee， 因为音乐人写 demo 都是先用押韵来押嘛。哦，所以他就随便抓了一个单刀。对，他不是为我写的。这个秘密20年后我讲出来。这一路走来风风雨雨，谁没有苦呢？